家好，我是芒果。你们有没有感受过那种被队友支配的恐怖？就是那种你跑到哪里，队友就会把监管带到哪里的恐怖。就比如这样，开局监管在大船抓人，当你修机修的欢乐的时候，突然队友就会把监管带到你身边。好家伙，居然跑了半个地图就是来干扰我修机。虽然这也是正常的，毕竟我修机最慢，干扰我总好过干扰别人。好的，我换一台机就是了。当你走到另外一台机的时候，队友又会莫名的出现。好家伙，看来又要回去补自己的机子了。然后当你回到自己机子的时候，队友又会带着监管回来了。哎，我说你们什么情况啊？是不是对我这个修机的救援妹有偏见啊？好吧，他终于倒了，就倒在我机子的旁边。很明显，他用实际行动告诉我，我不配去玩一台机。既然这样，我一波护腕弹了过去，对他进行一波秒救，这样他就被关到小木屋去了。我又可以愉快的修机了。什么？你们说我坑队友？为什么？为什么要这样说我？好吧，那我再去救他一下。哦，我的天哪，终于快修完一台机子了，我太难了。好了，搞定，心愿医疗，我要开始尽一个救援妹的义务了。小机师，我来救你。就剩一台机子了，这个雕刻家居然还这么淡定的守尸，我一个护腕弹过去直接救人。哎，没想到我这么勇吧。不止这样，我要替机师扛一刀。好，扛刀成功。如果没记错，机师的一小机就在前面。冲啊，机师，你要坚持住啊。哦，漂亮，快压好机了，再坚持一回。好，倒地开机走人。